3、2、1，开始。我也它静静地铺满了这条街。声卡不需要了，话筒不需要了，耳机不需要了，这么多乱七八糟的线通通都不需要了。这样一台设备自带声卡，自带麦克风，自带监听耳返，直播唱歌一根线都不用插，还可以修音美音。喜欢这个效果的，点我头像来我直播间看看。你们知道网红唱歌是怎么欺骗你们的吗？都是因为这一套设备，叫做无线耳机一体机。来，我先给你们清唱一下啊。风把回忆摇落一地红，太难听了吧？来，我们打开我们的修音，打开伴奏。风把回忆摇落一地红，我已不再为谁而心动。也许放弃才能靠近你，不再见你，你才会把我记起。这是我们全新的挂不式蓝牙耳机，有了它，声卡不要了，话筒不要了，耳机内置全进口声卡芯片，唱歌有修音美音功能，还自带耳返监听效果。你要喜欢的话，点我头像来我直播间。风把回忆摇落一地红，我已不再为谁而心动。声卡不需要了，话筒不需要了，耳机不需要了，这么多乱七八糟的线通通都不需要了。哎，美女啊，我看你设备价还不错，你30给我来一个呗。30怎么可能？我这样一台设备自带监听耳返，自带无线话筒，自带声卡，3合1的一个设备，全程直播一根线都不用插，还能修音美音哦。你要喜欢点我头像来看看。